你比如过去大家讲说西方搞点什么当代艺术、现代艺术，它不是凭空出来的，它是从它实际情况有根儿上长出来、自然生长出来的一个东西。但是你像中国，你比如说七九八是吧，弄点什么，你都觉得它不知道是哪个土地上出来的。我的意思是什么？就是啊，哎，真的和假的这个土壤，你比方说啊，伦敦这个人。一个人平均一年看64本书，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没那么多，没那么多。我看的资料不是你提供的吗？然后无所谓了，是这么想，无所谓的。然后说看多少，中国呢？人均一2015年的统计，4点几？我看的是7点几，还包括电子书，还包括你可能那3本是电子书。就说你这个读书的这个爱好群体啊。咱们就根本不是一种生活方式，而且的确，你像日本，你像伦敦地铁上，它是真的人人在阅读书，你明白吗？有一天你想起个很浪漫的想法，我这个书啪放在这儿，另一个人会看下去。中国那个北京上班那个地铁，那都是你叫着叫啥？这，你知道吗？就我就觉得常常弄出来一些文不对题。对，它不符合国情嘛。对，再有我们认为过去认为的读书呢。最下限啊是文学书，这是读书的下限，实用书不算。你说我看这菜谱，这不算。你要说是人均多少本的，这算不算？我都不知道怎么统计的。如果你把这种实用功能性的书再算进去，我估计也就这个数。如果你把这些都剔掉，就是说按照过去真正讲究读书的人，文学书还不算。你看《经史子集》那个排在最后嘛，你读的是经典，所以我们今天你要说把这个读书的这个比例划分，我觉得中国人确实读书很少了，连我们都很少了，就别要求别人了。尤其我觉得我是这么想，读书是太不现实了。太不现实了。在北京的地铁，你这整天做书的节目。我是随时都可以读，我也是。他书读得多，我刚才也说他真的是书。我也老在地铁读书，但是你肯定高峰期是不可能。不可能，我觉得。但是比如说把这个换一个，就是不是把它换在咖啡厅丢书，就是我们换一个想象当中更适合读书的场所吧。就是说不讨论是不是地铁，如果换成咖啡厅丢书，或者是这种一个读书本来就是读书的地方，是不是这个行为就没那么可笑了呢？我的意思也有可能，不过我觉得还有另一方面，就是这个东西显得没有根，这个事情在我看来，什么叫没有根呢？还不只是说摆放在什么地点或怎么样，而是背后那个想法。比如说我们先看一下英国那个小女孩，就演那个赫敏那个艾玛，她呢在全球的就西方的演艺圈里面是一个有名的才女，她不光是念名牌大学，她过去几年很积极的去参与很多的女权运动，然后常常出来说话，然后很多的那些女性作家出书的那些发布会，她就像一个小读者一样去听一些伟大的女作家的，就是真的拿着书上去签名。所以她是不是同性恋？他不是，他不是，同性恋是另外一个。对，那我就放心了。放什么心呢？跟你有关系吗？我可以膜拜了吗？我可以，可以，可以。同性恋你也可以膜拜。然后呢，他呢，所以你就看到他变成，就是说他的形象是早就摆在那儿。然后呢，第二，伦敦那个丢书行动不是一般的丢书行动，他那个组织是一个主张父权的运动。就是说是主张父女权利，不是父亲权利，是父女权利，女权运动的一个组织，所以他挑的那些书全部都是关于女性跟女性权利的书，所以说整件事儿是有原有本，没错，不是瞎丢。是。然后呢，最后还有一个，他有个实际情况，伦敦人呢，他地铁可能没我们那么挤，而且还有个习惯，你去搭伦敦地铁你就看到社会上很多报纸，那怎么回事？他们到现在还有很多人买报看报。他看完了报，他有个习惯，就放在那儿。那下一个进来的坐的就拿起来看，也就是说，他丢书是继承他放报纸、放杂志这个行为来的。你本来人人就放报纸、放杂志，所以你今天放本书不突兀。所以你就看出来了，今天的很多事儿啊是空心儿的，是有是表象的，这心儿是空的。所以我刚才听你说什么伪文青，我还看你写了个文章啊，我一直弄不清楚这文青，文道不是文青精神领袖吗？对对对，挺著名的。到底什么叫文青？什么叫伪文青？我觉得伪文青就是怎么说，就是把文青
作为一种生活方式吧，穿麻布衣服，然后帆布袋，对，然后闻到就背帆布袋，然后地铁上看书，地铁看书，还有下午要喝咖啡算吗？对对对，我也行。对你这么一说，我想起来了，就是说这个谈论的是山本耀司的设计理念，但是买不起山本耀司的衣服。后来呢，我们有位小编昨天去山本耀司的一个店，还真的看着闻到了。你可以看着跟长相，你一看，你瞧，这是，但是闻到，我告诉你一个，你再看一下，这衣服很贵吗？闻到，我得告你一个不幸的消息，我得告诉你不幸的消息，这是山本耀司的一个打折店，这个很贵吗？他衣服？山本耀司的衣服应该不便宜，挺贵的，挺贵。就是文青，就是他们也不是你。我现在不是得有概念，什么叫挺贵的？就是比如这样一身衣服，两三千吧一件，可能两三千。对马爷来讲，但是对文青来说是很贵。是这件，但这个是真的是 U 几还是 Y 三呢？价钱是不一样。如果真的是 U 几的话。这件大概是四万多，教父四万。什么叫教父？我刚才说了个打折店，所以要认真讲一讲。没有，但我不穿他的衣服。对，他刚才说那事儿，我突然有就把这个丢书的这个事儿，这我听到的时候，我还觉得这是个挺好的一个事儿。但我听着你刚才讲，他这个是一个完整的策划，那我就觉得有阴谋在里头，这事儿有点没劲了。然后彻底让我把这个事儿是吧？啊，彻底让我把这个美好的事儿弄得我这个就破灭了。对。所以我倒是觉得就是文青啊，对，这个标志你刚才不说我都没总结出来，就是文青是什么，我他妈年轻时候全是文青。对啊，我们那时候全是文青。对，那文青，你说王朔算文青吗？我当然算了，他太是文青了，他不承认那个是啊，他是文青的代表。他自个儿也写过很多文章，就是对，他当时写过很多，就是他文青的一个典型特征是用文化文学啊去勾引别人。当年的文青全是这样。就是我说一你不知道的，就搜肠刮肚的，哪怕我头天晚上学的，我第二天再给你白回去，而且管用。哎，那你说这一代文青就是流氓不可怕，就怕流氓有文化。对对对，现在的不是那样的，现在他要讲究自主什么的，你比如他个性化跟人家不一样，我还真不知道这意思。那么方舟，伪文青，什么叫伪文呢？伪是什么意思？就是他说的，伪就是追求这生活方式。然后呢，你写那文章还讲到穷是什么意思？对，其实我觉得啊，现在的社会它其实不是所谓真的笑贫不笑娼，或者是就是鄙视文化，就是呢，你看那个什么微信上，川普读的100本书，虽然没读什么书，就是王石成为王石之前的读的50本书，然后谁谁推荐的，就这种企业家他表示自己有文化，或者像马未都老师作为已经成功的人，他推荐的，我开不出书单，就是他别人是觉得哎好崇敬啊，但是说如果呢，他就是个文青，他就是这个穷，然后是个真正意义上的除了文青没有别的谋生能力的人，你会发现他就成为一个特别被耻笑对象，因为大家觉得人文青之所以沦落成文青，是因为你其实对这个世界根本没有适应的能力，所以你就摆出一个拒绝这个世界的姿势，然后同时还有一个标语，比如说那个丢书的那个公共号，他们有个标语，我们终将改变潮水的方向，就是一种幻觉嘛，口号就是他显然不知潮水是什么，他以为他们家那淋浴叫潮水，他改变方向一掰就改变了，哎呀，就是还有种这种自我幻觉嘛，这就是伪文青。还有一种就是穷游的，就是说他们也有口号，就是说这种人你得坚信哈，身体和灵魂总有一个在路上，就是要网上经常有说1000块钱上西藏，上离天堂最近的地方，甚至你知道前两年有一篇很著名的一个旅游的日记，就有一个女孩俩女伴结伴非说5000块钱要上西藏，然后就靠着沿途搭车，女孩想的多浪漫呢，没想到一路碰的都是老司机啊，那都是老货车的司机啊，伸手就摸呀，那结果你知道就是他，哎呀，我觉得女孩不是吗？有这么一篇我不知道，我跟你说很有名，一路卖身到西藏，你听我跟你说啊，真是又很可怜的，他发出来，他每天发的那个微博日记都是特美好的照片，可是你不知道他们从第一天就开始打车被摸，他们第一站去的汶川，就是说哎，这打车一个车也不停，一个车也不停。后来他那女伴聪明点了，他那女伴呢，开，在这拿举个牌子写了雅安俩字儿，然后把上衣扣子解了俩扣，
咔，过不多久，哗，来了一个，好，到了。到了，结果呢？他当天晚上，他那个女友就感冒了，扣子长的着凉了，感冒了，就剩他一个人了，就剩他一个人，他也解了俩扣子。后来等了二三十辆没来，后来就解了一个，终于等上一辆，但是已经是傍晚五点多。他一下他说到甘孜，他就想这事儿就要过夜了，犹豫犹豫，还是上了。结果我跟你说，这事儿不光他一个人碰到，到了夜里，那司机就说车熄火了，坏了。坏了，就没办法，躺那儿睡吧。睡着了，他就觉得有个手，这一双大手在胸前舞动。最后你反抗，这司机就是说你知道吗？你现在消失了都不知道是怎么消失的，吓坏了。然后最后呢，你看这也不是说强奸，他就是说，那就是说司机大叔，老司机摸一下吧。不是，这司机也没到那程度。最后他跟这司机就是说，我给你500块钱，行吧？你别弄我，我给你500块钱。然后呢？这货车司机拉着他直奔西藏，一路呢收了钱呢，就有点像导游了。一路中间碰见美景啊，停车10分钟，让他照相发微博。世界知名的藏羚羊在那跳过。对，当然这也许是文青编的，但我不知道，就是现在有很多女孩做梦穷游啊，环游世界，路上碰见的竟是老司机。但是他有的是杜撰的，像这种杜撰的这个行为很多，你看到公众号里好多故事都是杜撰的。他一个职业。业的编辑像我这样的就很痛苦，就这人是真实的还是编的，很容易分辨。他细节上择词啊干什么，一看你稍微看这事儿是编的，然后你就没有兴趣了。那你说，哎，方舟，你代表新一代哈，你觉得文青是应该被嘲笑的吗？还是我们应该爱文青？就是或者说，就是在座的各位，难道没有过那种傻逼兮兮的文青时代吗？或者是我觉得很多文青，他可能他是从伪文青开始，但是他忽然灵光一现，他觉得这个东西我可以变成一个真的文青。他从那个膜拜看山本耀司的书开始，用那个用特别文艺的滤镜开始，他忽然发现这个把我跟周围人区别开了，我是可以成为一个真正的文青的。所以我不觉得这个东西是可以嘲笑的。当然呢，这个爱护也不太对，但是我觉得至少应该给文青一个生活的空间吧。伪文青呢是可以被调侃的吗？我觉得可以吧。但问题是，伪文青可以变成真文青。哎，因为伪久了就是真的了。对啊，对，是。我开头我已经跟你说，就过去鲁豫就老跟我讲一个事儿，就是他，我就记得很清楚，多年以前，鲁豫就说文涛你这个人啊，我就觉得你活得不自然。我说为什么？他说活得不自然。他说很多东西你并不真的喜欢，是吧？比如说是马爷就说这个书画收藏。他说你也不是那么喜欢，你也不懂，你非要让自己去这么弄。他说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勉强自己呢？你知道后来我就跟他说，我说鲁豫你知道吗？我说如果我像你说的那样自然的活着，我们家在石家庄，我们家那种河北人，我说如果我自然的活着，就是一盆一个人吃饭，一个儿子吃一盆饺子，吃完了之后就困。我们一家人睡一下午，然后晚上就起来了，然后开始吃。地利与我何有哉，是吧？像那个相扑运动员一样，又吃一盆饺子，然后又看电视，哈，又困了。我说那就是，我说你要我自然吗？那我自然就那样过一生。对，就是醒了就饿，然后吃饱了就困，然后就这俩事。可是我觉得我勉强，我装逼，现在呢，我真的能从这些收藏里边、书画里边，我确实有快乐了，开心了。那怎么说呢？而且文青他其实在所有的这个社会青年的群体里，他确实是危害性特别低的，就是对社会零危害的。危害性，危害性，没错，真是无力对社会造成什么伤害。因为你想其他的青年，比如说你说这种创业青年吧，他还有蛊惑性，蛊惑那无知大学生跟他一起创业。那爱国青年就是也够吓人的，广场舞大妈，然后爱运动的少年，其实跟广场舞大妈没什么区别。我觉得跑马拉松的中产其实就是一种无声的那个广场舞嘛，没什么区别，也扰民。但是就是跑马拉松的中产是无声的广场舞，这金句产生了没有？但是真的，你想像文青，大家也就是在一起闷着头，然后感动交流一下。但是其实对社会的危害性也比较低，所以我不觉得就是可以被嘲笑和调侃，但是还是让他们能够活着比较重要。教主怎么说？怎么是教主？因为我们缺教主，真的缺教主是吧？都当过文青嘛？因为文青，我觉得
有个勉强的过程是很自然。事实上任何人学东西都是要勉强，就你不勉强，就像你刚才说的吃一大盆饺子然后就睡，那就很不勉强。但是当你想读点书，你要学个字画，它总是要勉强。勉强什么意思呢？你从不会到会的过程你是要下功夫，你要是要费力气付心机，这当然是个勉强。但是如果勉强的动机是什么，那我们平常说的好像有一种自然状态，就一个人如果真喜欢读书，真喜欢音乐，真喜欢电影，他是自然而然爱上，爱了之后不可自拔的，不懂非得把它搞懂，是这种勉强。但还我们说伪文青的那是另一种勉强，那个勉强是什么呢？就是我今天比如说哎拿这本书，其实我没看懂它是怎么回事，但是我觉得在地铁里面拿着挺酷，让人家看看这太累了，有没有太累了，有没 有, 有没有敲敲我啊，哎，是这样子的对吧，这叫伪文青。可是呢我自己觉得伪文青也没什么不好，因为他你要装，比如说我要装看这本书，你怎么装你也得看几行，你不能真不看，就拿反了怎么装不下去，对对对，他的书一错啊，比如说我就真的就看，哎呦这写的真好，对对对，这么看你怎么看你也得看几行，对，有这总比装拿着一沓人民币在这儿，对，没错。这有一个根本问题是什么呢？我们那一代人年轻的时候呢，除了文学对你的诱惑最大，没有任何一个东西超过，对，没有东西超过，没有物质，没有山本耀司的衣服，你们没这事儿，沙特都能卖几十万本，对对，你们那时候你知道他那个要卖文学书都吓人，当时那个第二次握手是中国青年我们出版社出的哈，你知道第一次卖什么景象吗？都吓人。他从那个王府井的新华书店，他是在王府井的南口大楼上三层排的，一直排到北口八面槽。那个人就是你的视力有多好，你看不到头，看不到头呢。他有一规定，那规定你要让今天卖书的都气死了。那规定就是，甭管你有多少钱，甭管你受什么委托，到跟前两本，允许你给别人买一本，还得买两本，限购，限购拿两买书啊。然后那长队排的都是寒风里啊，在那排着，你今天都不能想象有这种事儿。这个就是他说萨特卖几双本，萨特你今天卖几千本都卖不出去，那不知道是谁。我想起来一个段子，我很多年前去捷克，我最早去捷克的时候，他们跟我怀念他们的八十年代，说那个时候捷克呢，听说布拉格，听说今天某个诗人要出新诗集了，上午6点多，冬天啊，下着大雪，书店是8点开门，全都门口了。6点门口就排长龙，冒着风雪。然后当时我就说：“天哪，这是什么样的诗的国度？”后来我就发现，其实跟你说那咱那会儿一样，是没啥别的事儿，没有追求，没别的东西。现在那是他刚才用了一个很重要的词，叫沦落为文青。你知道什么？现在对，现在扫地。你想他沦落为文青什么意思呢？就是啥事都干不成了，最后就只能干这事儿了。所以就我刚才听他讲，我比较理解他们这一代人，他就觉得这是一个文化最后成了一个挡箭牌，让我在社会上又保持了一个尊严，对，是吧？别看我挎一帆布包，穿一麻布衣服，麻布衣服便宜啊，是吧？你这不是麻的吧，就是它便宜，然后呢穿上，但是我保持了一个文化的尊严，文化强大你撼动不了，你可以拿我不当事儿，你不能拿我这书包里这本书不当事儿啊，谁吗？对不对？所以他拿这个事儿跟你抗衡。所以这就出现了，就是真文青是真喜欢，就是这个内容；假文青喜欢这个壳，我觉得也不错。哎，不过我觉得还有一次，你刚说到这个拿着这个壳，我后来发现，原来文青所喜欢的音乐或者书或者电影，也是有我们一般讲的文青或者被人耻笑的文青啊，是有类似的图腾。比如像我刚才脱口而出说托尔斯泰，我们现在笑的那种文青是不会看托尔斯泰的，不看，那好家伙，那么老厚，那是对吧？那是什么？那是什么呢？图腾是什么？对你呢？你会看些什么？总结了很多，拿些什么代表我叫文青呢？我觉得还是村上春树吧，我觉得村上春树，村上春树，卡夫什么卡这个米兰昆德拉，米兰昆德拉不都不算，不算，过了气儿了，不算。我能说出来的名全过气儿了。而且就是，其实你会发现，只有可能各行各业都是一样，就是只有在这个行业里面半吊子的人，就是他能够获得最大的这个受众面吧，不能说真正的受众，就是受众面。比如说西摩斯卡，其实在中国卖了特别多，就是那个波兰的女诗人，大家也只讲的吧？对，但是大家其实看西摩斯卡，就是
只有一首有名，就是《一见钟情》，因为里面有几句那种可以当 QQ 签名的，是，所以他们对于这个文学的，他们也喜欢聂鲁达的情诗，是不是？对，喜欢聂鲁达的情诗，因为我喜欢你是寂静的，可以当 QQ 签名，就是所以他们就是热爱文学，但是热爱可以截取出来当 QQ 签名的那种文学。那你说，要是哪年村上春树得诺贝尔奖，这帮文青不得疯了？高兴啊！鲍勃迪伦得诺奖，其实就很多文青就是觉得这个，你因为我们懂啊，终于有一本我们看他们说、那个、看过的东西得诺奖了。说豆瓣上有一挺逗的事儿，说几年前吧，有一个报社的夜班编辑，就是闲极无聊啊，就是瞎编了一个剧情，就是叫什么呢？就是你变，就是变成甲壳虫，就名字还特长叫变成甲壳虫，卡夫卡也进不去城堡。他这个电影啊。就写啊，就瞎编了个剧情，然后把他们那个单位报社同事的英文名上去都做演职员表，然后还拿那个有个俄罗斯的那个电影叫《石榴的颜色》，一个什么截图做个海报，噌扔到豆瓣去了。结果一年之后，他没想到，他这部没有的电影成为网友们推荐的。人生必看的200部电影，就是很多影评，很多很多长篇的影评，就说这个电影好，9.5分是吧？不是，评分8.9分，豆瓣评分比我们还高呢。豆瓣评分8.9分，豆瓣就没法相信了，就是这帮人没看也可以评，对不对？不是，有人凭感觉去评吗？我常常遇到这个情况，就是很多时候他可能是听见一个名字。对，而且就这个东西是有鄙视链的，就是说，比如说你看什么《公民凯恩》啊什么的，你看过《公民凯恩》就是你就不叫文青，你一定要看过那个名字巨长的才叫文青。包括你看到再小众的书底下。就是国外的学术书都有底下评论，因为他们都没看过嘛，就是说这个翻译的太差了，就不如哪一版翻译的好。就这个文青他是有一个鄙视链的。哎，那我再问你，这个文青我们经常会想到爱情啊，但是你照你刚才说，现在都沦为文青了。我记得我们小时候班里女生还是比较喜欢文青的男的的，对吧？现在还有这款吗？泡不到妞了呗。泡不到妞，那在那忙活什么呢？泡得到吗？我没泡妞，我不是。不，他教主不愁这个。我是说，现在要是比如说你们同龄的，要是有个男孩子感觉跟那个叫波西米亚似的，还是跟什么似的，那么个范儿的，特别可怕。但是没有钱，特别可怕呀。对对，就许知远那范儿的，但是就是一穷。哎，女孩喜欢躺枪，对这个不行了。我真的有就是读者吧，不能叫粉丝，读者就是给我用那个学书给我寄那个、他跟老风寄过，给风西城寄过，然后给我的同事，给我那个家里寄那个他是又投血书给你，又投给风西城。对，他是男孩女孩？男生。然后他就说他也挺喜欢风西城，他是个文青，而且这个故事其实还挺感人的，就是他怎么从一个就是。他不叫沦为，就变为一个文青，就是他本来好像就是家里就是种地的还是什么，反正就是小镇青年吧。然后呢，他就无意中在网上看了我，他就当我还在读高中，他就特别喜欢我。后来就是我上大学之后，他就到我们学校，他是就去西门卖烤翅。然后呢，因为他想见我嘛，但后来发现我不去西门吃烤翅，他就去那个万盛书园。那个北大和清华之间最有名的那个书店就去搬书，然后那时候就能经常见到我了。然后他后来还要到了我的地址和就给我，他就是也特别妙，他是假装一个记者采访阎连科老师，还问了20多个问题，然后说说这个阎老师你答得非常好，那下一个我想就这个问题也采访一下蒋方舟可以吗？然后阎老师就把我的电话给他了。所以他经常，但是他很好，不打电话给我，他就是会发很长很长他写的诗，然后呢，他会那个把我不知道是真血还是他的血还是谁的血，就会写那个血书，然后只要是人血就值了，然后就寄给杂志主编，寄给封总，然后封总那儿拿到吓死了，封总看着流鼻血了，以我对封云城的了解，流鼻血了，那就是个文青，但他现在他就是。是从一个他现在变成真正文青，他好像在出版社做编辑吧，所以你也可以从一个励志的故事，然后他还出书出小说集，然后还寄给我，女主角都是我的名字，都是黄色小说，就是，所以就是其实是一个这后面这一段有点不大好，对，我听说他连怎么浪费急转直下，这段后面变成黄色小说，人生的多样性，对吧？文青的这种，但是亨利米勒的那种。那种
黄色小说，就是不是少妇白，哦、不是少妇白洁的那种黄色小说，探讨情欲，对，是人生情欲深渊的，对对对对对，那随欲望深渊的那种，对，那随着他这走的越来越高，你对他的感觉有变化吗？完全没有，越来越害怕，我觉得。对对，后面没走好，就拿着鲜花，下面这个我这不敢说骚话，就是过去拿着鲜花，我们过去说最难听的话就是拿着鲜花不穿内裤就去了，肯定不行。这个，对，他这就是这路子嘛，对不对？下面这路子没走好。所以就是，其实女孩其实是有点怕文青的，因为就是文青他有一代有一套看世界的眼光。有点扭曲的看世界的眼光，而且呢他把你误认为你跟他这个看世界的眼光是一样的，就这就有点像被一个精神病人忽然觉得我们是同类的一样，但是这样有点侮辱文青，但差不多是类似的感觉，就是非常的让人不适。说到这我忽然想起来，假如文青今天在中国变成一个就是大家觉得有点带着贬义的一个词的话，那么我们一般认为叫文青的那些人，他们怎么自称呢？他们会喜欢他们能够同意或者承认我们是文青吗？我至少我觉得我还是非常恬不知耻的自称为文青，因为我确实，但是我觉得是因为我除了文青以外没有别的谋生技能。所以我沦落为文青，不过这挺好，就是我其实今天的生活中，就你刚才讲这种故事挺多的，其实文学的这种自我判断特别重要，因为我当年当编辑嘛，就是个自我判断不好的人，就有人那个文章写的太烂了。但是他没有感觉，这种人就特别自我感觉。但确实有那种文章写得很好、自我感觉很好的人，这人都一定能成功。对，咱们可以，你不能没有自我感觉，自我感觉很重要，对不对？对。但是咱们看到的是一条路，对吧？无论一开始是学的、是装的、是别扭的，但毕竟如果是人心呐、向往着美好。向往着一些浪漫，我觉得好像比向往着钱要好很多。问题是，反正也挣不着钱，主要是 对， 对吧？敬文青教主，文道老师被那种怎么说，傻不能傻乎乎的文青吧，就是特别崇拜，就是因为文青也是有 groupie 的嘛。我相信文青教主也是有 groupie 的。你是不是被人崇拜？很简单，咱们可以测试一回。就是你不是应答半夜出去吗？拍你那个。看理想吗？你哪天半夜去三联书店，你进去走一走，哎呦，那里全是文青。那家伙，我半夜群体骚乱事件就发生了。然后那楼梯上什么的，我说公安不要。然后你看他那里人总归不会太多，但那都深夜啊，一定十二点去。去看看，你试试，很有意思。他会，对不对？那些人都是半夜在那儿苦读的，他在街上路遇见了。但罗娜老师确实是给很多文青很多精神激励，因为我觉得很多文青就是他们都觉得自己的生活方式实在是有点古怪和格格不入，但是每次看到文道老师就是没错那么奇怪，我跟你说啊，就觉得哪怕自己爱心，这个当文青再苦再难，你看到最后文道去也穿上这个也能就比你的格大也能有希望，穿着还带领金子，这就是我们的未来，就是一条活路。行到点儿这么一说，我想起来了，就是说，这个谈论的是山本耀司的设计理念，但是买不起山本耀司的衣服。西摩斯卡其实在中国卖了特别多，就是那个波兰的女诗人。米兰昆德拉，米兰昆德拉都不算，不算，都过了气儿了。但是你像中国，你比如七九八是吧，弄点什么。第二次握手是中国青年我们出版社出的啊。文学的喜欢聂鲁达的情诗是不是？对，喜欢聂鲁达的情诗。
说，比如说你看什么公民凯恩啊什么的。这个男孩子感觉跟那个叫波西米亚似的，还是跟什么似的，那么个范儿的。他是假装一个记者采访阎连科老师，还问了20多个问题。是亨利·米勒的那种黄色小说。就是他说萨特卖几本，萨特你今天卖几千本都卖不出去，人都不知道是谁。